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卢斌。我现在呢，现在已经是晚上的9:10了，所以我现在好像只有小儿骨科这里光线好一点，跟大家录一个视频，给大家汇报一下我最近的一个情况。因为我自从美国回来以后啊，更新了最后一期视频，很多人就在我的频道里面留言，有说我为什么没有更新，这两天为什么没有更新。观看我频道的人大家也知道，我经营这个频道已经有大半年的时间，我几乎上是保证的是在两天这样一个频率在更新我频道的视频，现在已经是第三天了啊，一直就没有更新。所以大家感觉到很奇怪，有人就在频道里跟我留言啊，问我在干什么呀，为什么没有更新视频啊，是不是我在回国的那个飞机上面，就是这样。我给大家现在汇报个情况，就是我在回国的第二天啊，我的母亲呢，老母亲70岁的老母亲，在坐公交车，在下车的时候没有扶好，可能一个汽车的一个急刹车，汽车上摔倒了，导致她的右手桡骨吧，应该是这两根骨头这边全部是断裂了，年龄大了嘛，一摔可能就容易骨折和断裂。诊断的情况，住院治疗，然后可能需要动手术，全程的一个时间需要2周，接近半个月的时间。然后现在我在家中呢是独子，也是就是说的第一代的独生子女，夫妻两个同时赡养着4个父母，还有一个小孩。所以如果有父母病倒的情况下，我们真的就没有人来帮我们搭把手，或者跟我们进行一个替换。所以我现在的情况也就是在白天在工作，然后晚上呢就到医院来进行一个陪护，这两个星期应该就全部就会在医院里面度过，所以没有时间再去更新我的一个频道的正常的一个视频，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理解，不好意思，对，我频道里面有些软件可能现在已经更新到新的版本，所以大家可能就在使用上或者是观看不了，有人很多在频道里留言，就说让我尽快的更新那些软件，估计是不能正常的进行一个更新和视频了，好吧？我就给大家汇报一下我目前的一个情况。最后呢，我还是给大家想想，如果有幸您看了我现在这期视频，如果您远离父母在外打拼，或者你身在你父母身边，可能你没有感受到，推荐大家拿起手边的手机，给你的父母打一通电话，让他们出行啊，上下楼梯啊，特别的小心，然后扶好抓好慢行。冬天天冷地滑嘛，真正我现在才体会到，父母的健康才是我们做儿女最大的一个幸福。我真的现在才感受到，好了，我也希望天下的父母呢都身体健康。好了，我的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汇报到这了，再见，别忘了打电话。